大家好，今天给你们带来一款遥控汽车啊，6轮驱动奔驰大 G 6×6。打开遥控器，接下来咱们用这个遥控车啊跑一下，跑一圈，咱们看一下它这个第一视角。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世界的繁华。年少情中有些情话，如今你四海为家。